这一支影片来分享几个整理笔记的方法。我们首先要做的第一个事情呢，就是找出我所有的储存库里面的孤儿笔记跟没有加上 text 这个标签的笔记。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目前自己的储存库里面到底有几个笔记的档案。我们可以在这个右侧这边找到这个档案浏览器。我们现在只要停留在这个档案浏览器的你的储存库的名称上面，它的右边就会显示出你的储存库里面到底有几个资料夹，有几个档案。以我这一个为例，就是目前有1769个档案。那我们要在这个1000多个档案里面找出没有跟别人产生任何关联的笔记。那这个也就是我们一般俗称的 orphans 孤儿的笔记。有了这个孤儿笔记呢，我们才可以协助这个笔记呢产生一些跟别人的连结，这样子才能够对我们的笔记呢产生有用的一个知识点。好，那首先我们就先来介绍找出孤儿笔记的第一个方法。找出孤儿笔记的方法最简单，就是使用关联图，也就是我们在 Obsidian 里面只要按下 Ctrl+G， 它就会呈现出我们整个储存库里面的整个所有档案的关联图。那我们在这个图上面看到一个独立的一个点，其实它就是一个孤儿笔记，表示说我这一个笔记呢跟别人没有任何的关系。那我们只要点击了它，就可以再帮它加上一些连结，来加上一些跟其他笔记的一些关联。那我们要显示这个孤儿笔记就是你在这个过滤设定里面呢，要把这个孤立连结这一个选项给开启起来。有了这一个选项呢，我们刚刚这一些独立的每一个节点它才会出现在你的关联图里面。所以我们记得这个一定要先打开。然后有了这个以后呢，我们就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再去找到你要做修改的这一个档案。像这个连结我们打开了以后呢，可能就可以你再加一些 EML 区，或者再加上一些别的连结，或是在你的索引页里面呢，把这一篇笔记呢加到索引页的一个列表里面。这样子它就不会是孤儿笔记了。当我们找到了一篇孤儿笔记以后，我们想要在它的 YAML 区里面呢设置一些关键的栏位，最快的方法就是使用 template 这一个外挂。那在这边我们只要在我的 template 的模板里面加上类似这样子的一个语法，它就可以很快的可以帮我们产生出 YAML 区的内容。那我来示范一遍。我们首先就是你当然要先安装并且启用了 template 这一个外挂，然后在这个外挂它使用的模板的资料夹里面呢，你要去新增一个档案。那这个档案呢就是要有下面这个内容。那我这边已经建好了，我们来看一下。我所有的模板都是放在这个010-templates 这一个资料夹里面。那在这里面呢，我就有一个70-YAML-text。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内容，它其实就是我们刚刚的这个内容。那它就会透过 template 它的这个变数去取得你的某一篇笔记它的建档的日期，然后它就帮你把这个时间呢放在后面。那这个 text 呢，你就可以加上你最常用的一些标签。那这样子就可以很快的产生你某一篇笔记它的一个 YAML 区的内容了。那我们来随便找一篇来示范一下。比如说我按 Ctrl+G，好，那我们随便找到一篇孤儿笔记，随便找一篇，我看好，这一篇好了。那这一篇呢，我要加上 YAML 区。我们就是直接你只要用 Ctrl+P 然后输入 template 就可以找到这个 insert 的 template。那最快的方法，我是建议设置一个快捷键给它，那这样子你就不用再去按 Ctrl+P 了。比如说我这边设置的快捷键呢是 Alt 跟 Insert， 那我只要按下 Alt 跟 Insert， 它就会把我们可以使用的样板档案呢全部列出来。那这边我们刚刚使用的是70，所以我只要再输入一个7。那我是建议大家你的这一个模板的名称最好用一个不会重复的一个数字或是字母开头，这样子你就可以直接输入那个数字或字母，就可以很快找到你要使用的这个模板。好，那我们直接按 Enter。那你可以看到它这边带进来的日期是2020-06-20，表示是你这一篇
笔记当初的建档日期它会从档案系统里面取出建档日期，那这样子你就不用自己再去查你这一篇笔记到底是什么时候建立的那这样子就可以很快的帮我们查出这个 YAML 区的内容了那你就是我们接着就是自己再去修改一下这个标签，比如说我这个呢是跟电子书相关的，那我给它标签是 ebook 然后它又是跟 Kobo 这个网站相关的应该是说这个产品这个电子书阅读器，所以我再输入一个 Kobo，是 Kobo 没错嘛KOBO 好，那这样子我们就完成了 YAML 区的设置了。要找出孤儿笔记的第二个方法就是直接使用 Data View 这一个外挂。那有了这个外挂以后，我们就可以用这样子下面的这个语法把所有没有对内的连结也没有对外连结的笔记给找出来那基本上它就是用这个 file 点 inlinks 那这个就是对内连结的一个阵列那我们用 length 呢取出它的到底有几个取出它的数量，那它是0，表示它没有对内的连结，然后也没有 file 点 outlinks 就是对外的连结，那它也是0的话，那这个就是我可以列出我这个笔记没有对内也没有对外的连结，那就是我们要找的孤儿笔记那我们可以做一个示范比如说我把这边这个内容给勾选起来，好，然后我再去找到一个测试的网页比如说这是我的一个测试的网页测试的笔记，然后我把刚刚的内容给贴进来那记得我们要加上3个倒引号，因为它是一个程式码所以 Data View， 然后结尾的部分呢也是3个倒引号。好，我们输入完毕以后呢，我们就可以切换到预览的面板，它就会开始执行我们刚刚这个指令它就会把我所有我储存库里面没有对内也没有对外的连结全部找出来。那这样子呢，你就可以用 Control Click 或是 Control Shift Click 把这一篇内容给打开那有了这个内容打开以后呢，我们就可以像刚刚那样的方法，你可以加上 YAML 区，或者是在对它内部做一些特别的处理让它变成不是孤儿的笔记那这是第二个方法。接着我们这第3个并不是要找出孤儿笔记，它可能不是孤儿笔记，但是它没有 YAML 区里面的 text 这个标签，我们希望找出没有标签的笔记，那这样子我们就可以对它加入 YAML 区的这个笔记，以方便我们日后再来做搜寻那这样子的方法就是我们只要用这个一样是使用 Data View 这一个外挂，那这个会有条件是用 not text， 表示在我的 YAML 区里面呢找不到 text 这一个关键的栏位那有了这个栏位呢，我们就可以列出没有 text 的这一些笔记了那我们一样把这个我们把全部的语法复制起来好了好，然后接着再到 test 这个笔记里面来再来做修改那把刚刚的这个孤儿笔记的语法给删除掉，然后贴上新的语法，然后呢我们再进入预览的页面好，那这边列出来的就是在它的这个 YAML 区里面可能是没有 YAML 区，可能是 YAML 区里面没有 text 这一个关键栏位的就全部列出来了那列出来以后呢，我们就可以对它来做一些修改比如说我这一个200-git-index 它没有 YAML 区，那我就可以按修改那直接用我们刚刚使用的这一个插入 YAML 区的方法就把这个档给插进来了那我这边这个标签呢，我要修改一下，我要把它改成是 index， 表示它是一个索引的笔记。好，那这样子就完成了我们这一个对找 text 的这一个方法了。最后一个方法是找出你的笔记里面没有使用到内部连结这样子的语法的笔记那它是透过这个搜寻这一个面板来做的我们只要在搜寻的面板里面呢，输入下面这样子的一个内容它的意思是减号就是不包括的意思那斜线呢表示我后面要输入的呢是一个正则运算式或者是正规运算式这个运算式里面呢找不到2个中括号的，那就表示说我的笔记里面没有
这个内部连结的哈，那因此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内容复制起来，然后在这个搜寻网页里面呢，直接输入这样子的内容，下面呢，它就会把所有我的笔记内容里面没有2个中括号内部连结的所有笔记呢，就列出来了啊。那有了这一个搜寻结果呢，你就可以把它给开启起来，然后对它再做一些特别的处理。那这就是今天介绍的找出孤儿笔记跟找出没有写 text 的笔记的4个方法。同时我们也介绍了如何快速插入页幕区的一个做法。那希望对大家在整理笔记的时候能够有帮助。今天就介绍到这边，谢谢各位。